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把书的刷新几率搞得那么小了？为什么？书你在吗？书你在没在？书你在没在？书。下面给你们教学一波，走！哎，你看，哎呀，你看，军来了。哎呀，他怎么回事啊？这个你个垃圾桶，你在这你合理吗？哎呀，得完了，这垃圾桶完了，这垃圾桶肯定完了。你看，成盒了。现在可以9队友了，咱们人扶一把吧，能帮一把就帮一把，救人一命胜造那个浮屠嘛，对不对？走吧，没事常来啊，走吧。现在就剩我自己了，发现我在这边了，有关系吗？没关系，算得到我了，有关系吗？没关系。你看，就是打不到，你看，对我那个什么词儿？这什么来着？什么词儿？那个对我。无可奈何，拿我没办法。你看，打不进来，你看换个姿势就有用吗？换个姿势有用吗？没用啊，打不进来。还有什么小方法吗？呀，炮弹，哭痛一下子啊，那没用，打不到。你看换个地方，再哭痛一下子还是没用。这个点位你们感觉怎么样呀，兄弟们？赢了，no 了。